康熙57年秋天，准噶尔势力扩张，西藏、青海、新疆3个省的地方势力叛乱，聚众几十万，威胁着清朝的统治，弄得是人心惶惶，西北边陲形势是岌岌可危。康熙皇帝派最信任最疼爱的14皇子允提做了大将军王，统兵20万前去平叛，历时1年挂零，毫无建树啊！康熙皇帝着急呀，是坐卧不宁。最后他苦思冥想，把点子打到年羹尧身上了，心说对呀，我怎么把年羹尧给忽略了？他现在是四川、陕西2省的总督，手握兵权，让他配合14皇子2路夹击，必获全胜。康熙想到这儿，激动的一晚上没睡好觉，第二天颁发圣旨，委任年羹尧做西路大将军，配合14皇子出兵平叛。这年羹尧您还真别说，真有能耐，没有辜负康熙的信任。他采取步步为营，先把粮草筹措齐了，打通粮道，增设驿站，分兵3路，跟14皇子允提左右呼应，发挥了至高无上的军事才能。因此这胜仗是一个接着一个，打的这些叛军顾头顾不了脚，最后终于被年羹尧击败，取得了辉煌的胜利。这个消息传到北京，传到康熙皇帝耳朵里，把康熙皇帝乐得直蹦，更信任年羹尧了，因此颁发旨意嘉奖，通报全国都要向年羹尧学习。你说这件事儿谁不知道？年羹尧能不高兴吗？后来康熙皇帝死了，雍正皇帝继了位了，就这雍亲王胤禛继皇帝位，年号是雍正。他跟年羹尧关系特殊，咱们前文书说过，他俩是至亲，年羹尧的妹子许配给他了，现在晋升为皇贵妃，非常得宠，因此这年羹尧也沾光。同时年羹尧也不光靠这个，本身有本事，文武兼备，受人重视。雍正呢，没做皇上之前就培植身边的势力，跟40、50号年轻人结为弟兄，年羹尧就是其中之一，是他的死党，是他的心腹人，无话不谈。根据野史记载，这位雍亲王继皇帝位之前，经过精心策划，他也利用年羹尧，内仗着他舅父隆科多，外边仗着年羹尧的军事力量，登上皇帝的宝座。雍正心里清楚，年羹尧掌握重兵，那是他的靠山，他想江山能做得稳当，就得充分利用年羹尧。这君臣之间彼此互相利用，根据这些原因，年羹尧这才得宠。那么雍正皇帝继位不久，本想天下太平，哪知道西北的战事又起呀！原来别看打了胜仗，把他们造趴下了，但是没有根除。这回他们是死灰复燃呐！什么大喇嘛、西藏叛军、准噶尔这些叛军，
联合僧众和属下农奴纠集起来能有几十万，把藏起来的刀枪旗帜重新刨出来，又举行会盟，大举进犯西宁府，见人就杀，见城就破呀。边疆的老百姓痛苦不堪，是纷纷逃到内地。雍正帝得这信儿之后十分恼火，怎么办呢？他主要就想到年羹尧了，因此把大将军王的印信赏给年羹尧，叫他是全力以赴。年羹尧真没辜负康熙和雍正，这两朝皇帝对他信任就对了。年羹尧是经过精心策划，全力以赴，身先士卒，暴打前敌呀，熬过多少个不眠之夜，担了多少风险，几乎间把命都搭上了，终于历经艰难取得辉煌的胜利，把叛军几十万是彻底消灭。叛军头子罗布赞丹金化妆成个女人，藏到死人堆里头，捡了条狗命。其他的什么军师啊、叛军头领啊、参谋啊，重要的叛军人员是全部被俘，连罗布藏丹金的亲娘媳妇儿全被抓了俘虏。消息传到北京，雍正皇帝乐坏了，年羹尧可真行啊，老年内你真是我的靠山，真是我的保障，因此通令嘉奖。转过年来，雍正皇帝在北京下旨，接年羹尧进京，要举行盛大的献俘典礼。据说那个典礼相当隆重啊。年羹尧班师那天，雍正皇帝率领满朝文武接出30里地去，搭着彩棚，皇上亲自迎接呀。文武大臣2品以下全得跪接。这种荣宠打开历史看看，几乎没有。皇上接这种事有，2品以下文武官员跪着接，这事不多见。那年羹尧得意，参拜了皇上之后，然后皇上请他吃饭，请到乾清宫西暖阁，君臣2人是开怀畅饮，不分彼此。年羹尧如实的把评判的经过做了介绍，同时为了防止他们死灰复燃，献计12条，雍正皇帝是一一照准。就这么说吧，年羹尧说什么，雍正皇帝答应什么，支持什么，言听计从。同时呢，又降旨意加年羹尧1等公爵，爵位是至高无上了。因为有吴三桂叛乱的事情，所以加封臣子王这事儿不存在，公爵顶到尖儿了。所以文武大臣一见年羹尧就矮半截，知道年羹尧是最红的发紫，谁也不敢碰，谁也不敢沾边。但是谁都没想到，就这么红的发紫的年羹尧大将军，突然之间在雍正皇帝的眼中来了个180度大转弯，从天上掉到地下。谁都没想到，说都没想到这事儿怎么发生的，为什么皇上对他那么信任，他那么吃香，转眼之间就抽了呢？这里边有原因，这原因呢分2方面。先说这年羹尧，真就有点忘乎所以了。这人往往别太得意，
咱们说着玩就说，乐得他连北都找不着了。这话一点都不假。力令智昏，忘乎所以，不知道迈哪条腿了。所以年羹尧对皇上的戒心一点不存在了。比方说跟雍正皇帝在西暖阁君臣谈心的时候，你别忘了身份，那是至高无上的皇帝陛下，你是臣，你立的功劳再大，你也是臣子，在皇上面前你得毕恭毕敬。怎么叫忘乎所以啊？他就是敞胸露怀，一点拘束都没有，把两腿一叉，在皇上面前想怎么地怎么地，这就叫失礼呀。你别看雍正皇帝也说也笑，好像毫不介意，实质这心里头不高兴。他察言观色，一瞅年羹尧这德行，心里不痛快，心说哦，你高兴的太早了，你美的有点过分呐。看这意思，你眼里头没有我这个君主啊。久而久之，你就得有不臣之心。将来你成了董卓，我就成了汉献帝了，此人不能不防。因此雍正皇帝这心里做了扣了。最使雍正不高兴还有件事，咱们方才说了，雍正皇帝降旨在北京举行盛大的献俘典礼，年羹尧班师回北京，皇上率满朝文武亲自迎接出去30里地，那个场面相当隆重。年羹尧还陪着皇上检阅了3军。典礼结束之后，皇上累了，就在黄罗宝帐设宴款待军官和士兵。哎呀，天气啊比较热，皇上倒挺高兴，席地而坐，年羹尧陪着又吃又喝。由于他心情好啊，他端着酒杯往帐外头一看，烈日炎炎，这3军队伍整齐，一个个披甲执坚，顶盔贯甲，那汗顺着下巴颏往下淌。雍正啊就犯贱，觉得有点于心不忍，就跟年羹尧说，爱卿啊，你看看你这士兵多不容易呀，这么热的天顶盔挂甲，得把热坏了。这又不是战场，传朕的旨意，摘盔卸甲，饮酒去吧。皇上动了善念了，说完之后照样喝酒。酒过3巡之后，雍正皇帝往外头一看，教军场这些士兵纹丝儿没动，还在太阳底下站着呢。他就一愣，他问年羹尧，怎么方才朕颁发的旨意他们不执行啊？依然在这晒着太阳，这怎么回事儿？要不说年羹尧忘乎所以呢，他也是酒喝的多点，他把酒杯一放，哈哈哈哈！陛下，我手下的3军就职的军令不晓得圣旨，您看您的旨意他们不执行，我的令箭他们可执行。中军官在，传我的令箭，摘盔卸甲，领旨谢恩，饮酒去吧。炸事儿！果然年羹尧说的不假，军兵们摘盔卸甲喝酒去了。雍正点了点头，好，这就叫军纪呀！哈哈哈，佩服佩服。他嘴头上表扬了年羹尧，心里就做了劲儿了，心说这还了得啊！他手下的士兵不听圣旨，就听他的军令，老年一句话等于我多少句话呀，他叫怎么地就怎么地。这他要有不臣之心，有造反的那天，
我的江山社稷还保得住吗？因此表面上没露声色，他心里憋的这劲儿就更大了，心说有朝一日不用年羹尧，必须除之而后快。要不怎么叫伴君如伴虎呢？年羹尧一无所知啊。等以后发生许许多的事情，也不能怪雍正，说这年羹尧啊，不对的地方也太多了。咱们一再反复强调什么叫忘乎所以，他就忘了他的身份了。由于权力太大了，不拘小节，有时候啊，他作序答应某某人了，写完序之后落款不写年羹尧，写御批雍正皇帝，那玩意儿能随便批吗？你是皇上吗？他代表皇上落这款，然后逼着雍正皇帝，臣替您做主了，您答应给用印吧。一开始这雍正皇帝还点头还乐长了，对年羹尧不满，心说你是什么东西，你强迫我执行啊，你顶着我的名字写序，犯了大不敬的罪啊！我是皇上，你是臣呢，而后逼着朕用印，你想干什么？此人不可不除。总而言之，点点滴滴滴滴点点积累的一块，最后雍正下了决心要除掉年羹尧。就在雍正2年11月16，直隶巡抚接到皇上一封密旨，当时的直隶巡抚叫李维钧，这李维钧呢是年羹尧的挚友，两个人不分彼此。直隶巡抚这官儿可也不小啊，他接着皇上的密旨打开一看，好悬没吓晕了。在当时年羹尧炙手可热，红的发紫，正在浪尖上。可是这李维钧一看这密旨，没想到皇上的语气不对劲儿。皇上在旨意上大致的意思是说，近日年羹尧陈奏数事，朕甚疑其居心不存，大有卖弄揽权之疑，不知其是否功高志满所致，而以年羹尧为何许人也，要据实奏来。这旨意来的太突然了，这李维钧就冒了汗了，心说皇上给我下这么道密旨啥意思？难道这是真的吗？揉揉眼睛，戴上老花镜，反复阅读，字字句句一字不差，就是这么回事。他已经疑心年羹尧有不臣之心，对年羹尧起了疑心了，是不是居心不良啊？是不是功高啊？忘乎所以啊？究竟年羹尧是什么人呢？他安的什么心呢？你要据实陈奏，这不是要李维钧的命吗？李维钧心说，这皇上单独给我降的密旨，是旁人也接着密旨了，他为什么叫我密奏如实讲来？难道知道我跟年羹尧的关系不错，对我也产生了怀疑不成？要皇上怀疑我，我全家人还活得了吗？他是坐卧不宁啊。其实这李维钧不知道，就在他接着密旨的前后，有几个封疆大吏都接着密旨了，像河道总督苏乐、四川巡抚王景浩、安徽巡抚李成龙、湖广总督杨宗仁、云贵总督高卓等等等，都收到了内容相似的密谕。为什么雍正对年羹尧下了那么大的决心？方才咱说了，这个雍正皇帝心胸狭窄，并非像电视剧上描绘的那雍正那样了不起。这人有个致命的毛病，
就是心胸狭窄，疑心太重。另外他有些隐私不想叫旁人知道。这年羹尧犯病就犯到这上，有时候一喝酒一得意了，不管当着什么人，他就说当年的事儿。我跟雍亲王，就指的是雍正，那时候不分彼此，某年某月某日怎么回事，他放这风，意思抬高自己。你看我跟皇上的关系非同一般呢，我们俩10来岁就在一起呀，这些事儿你们都不知道，我知道。偏偏这些事儿传到雍正耳朵里头，雍正是极为恼火呀。心说我是一般人吗？我是至高无上的皇帝陛下，这些隐私谁让你往外给我抖了？能不恨他吗？所以有些人呢反应的是对的，但也有些人捕风捉影，见着风就是雨，给往上安葬。一来二去，文武百官，封疆大吏，将军都统，私道科员，6部9卿，刮起一阵风来，参奏年羹尧。不有那么句话吗？一人要给他说一句好话，年羹尧就是英雄；一人要说一句坏话，他就犯下了不赦之罪，那就活不了啊。所以这一搜集材料，雍正心里非常高兴，总结了总结，掐头去尾，是92条大罪。因此雍正皇帝这才降旨，把年羹尧从西安调到杭州，成了个有名无实的杭州将军。年羹尧起身刚到杭州，还没坐稳当呢，旨意又到，由杭州将军又调了，调成都司。到都司府里还没坐稳当，旨意又到，又降了，最后降成守门的门官，这就叫连降18级。最后雍正皇帝降旨，把年羹尧逮捕进京，投入刑部大牢的南监，听候处理。这雍正啊，为了显示自己是个英明的君主，无独断专行，特别颁发旨意，说对年羹尧一案大家各抒己见，你们说朕应当怎么处置他？大家有什么看法说什么。其实那文武百官那非常敏感呢，明白皇上在演戏，不知年羹尧于死地，皇上睡不着觉，所以说能说好话吗？好，大伙这折子像雪片一样落到皇上的龙书案上，其中有这么几样。经过会审之后，说年羹尧犯下了危害国家与皇上利益的大逆5条，其中拿出1条就得把年羹尧凌迟处死。